好，我们是摩音车多媒体，再来是 BMW G20 3.0i。这个客人是买美规的，当初买进来的时候没有选到 HK， 于是就来摩音这边升级全车 HK。好，总共是有16支喇叭，加一台 HK 扩大机，然后以及我们电脑编程开通环绕。可以自己去选择环绕、高音、低音、左右分配，还有等化器，这边都可以自己调整。那现在是安装好的状态，音质提升了很多。原厂如果没有选配 HK 的话，它的网子是比较密的，没有这么疏的。那这些都是后面才追加上去的。还有中音 HK 中音晚噪，后门的相同也是。都是无损安装，无动升级哦。再来就是后站板，原厂是没有喇叭的，这些都是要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去挖洞，去装喇叭以及上盖子这样，密合度都非常的好。它原本是最低配的，只有6支喇叭，那现在来这边升级，补满，现在已经有16支喇叭。它选配 BMO 升降中置哦，音质差很多。这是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日夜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世界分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思念。你的温柔与我无限的眷恋，哪怕岁月容颜已经改变。我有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心愿，穿越人海未见你一面。世界纷繁与我经不起了波澜，你的存在才是一切美和释然。提取梦里的碎片，温习着两人的画面，轻轻靠近你，有一点点，立刻就消失不见。这是千千万万万万千千个日夜，是我对你说不尽的思念。有兴趣的车友们，欢迎到粉丝团私讯哦，谢谢大家。